我爹养了一条母狗，不光要钻进爹被窝睡觉，甚至还必须睡在爹娘中间，哼哼唧唧地往我爹怀里扑。夜里，爹娘亲热母狗龇牙发怒，冲着我娘狂叫，娘无比愤怒。从此母狗和娘结下了梁子。我爹领养了一条母的阿富汗犬，它个头很大，身上的毛发光滑如绸缎，就像个穿着白色流苏裙的长发女人。据说它的原主人带它去配种时，它咬死并吃掉了公狗的半边身子，原主人害怕了，怎么也不肯再养它。我爹心软，就把它带回了家。狗还在哺乳期，腹部肿大柔软，走起路来摇摇晃晃，特别显眼。我爹很喜欢它，还给它重新取了个名字叫阿宝。阿宝很依赖我爹，一到晚上，他不肯在狗窝里趴着，要上炕睡，不然就叫个不停。没办法，我爹只好把他迎进屋。阿宝身上有一股很浓的奶腥气，他耷拉着舌头轻轻一跃，就跳上了炕，看上去轻车熟路的。我娘拧眉咒骂，赶明儿个赶紧把他送走，你看谁家狗会上炕的。骂着，我娘还抄起了扫炕笤帚。阿宝眼珠子一转，张开嘴惨嚎，夹着尾巴直往我爹身后躲。我爹心疼坏了，跟我娘顶嘴，他都洗干净了，就当积德行善不行吗？你打他干啥呀？我娘掏出个被单挂起来，挡在我们和阿宝中间，当做帘子，还碎碎念叨：谁打他了？等被子都铺好了，我隐隐约约看到阿宝的眼角闪过一丝得意。夜深了，我娘悄悄钻进了我爹被窝，两个人细细的说话声伴随着阵阵小风。我习以为常的堵住耳朵要睡觉，一阵尖锐的狗叫声瞬间响起，我条件反射的吓出一身冷汗，转过身子，赫然看到帘子另一侧亮起了两个幽绿色的眼睛。阿宝呲着牙，露出猩红色的牙龈和森白的利齿，长长的狗毛垂在两侧，一副咬人的架势，打断了我爹娘的亲热。我爹见状，赶紧推开我娘，哄起阿宝来。还是阿宝懂事，他这是怕我累坏了。阿宝用毛茸茸的大脑袋往我爹怀里拱，撒娇的直哼哼。我娘气得拢了拢衣服，陈大海，你再也别想碰我。然后翻过身子，不再理我爹了。第二天，我娘想要给我爹整理衣襟，她刚走到我爹面前，阿宝就冲出来朝着我娘大叫。我娘被吓了一跳，后退了好几步。你这死狗，想吓死谁啊？我娘骂骂咧咧的，我爹却笑了，他搂着阿宝亲昵，比羞羞强，知道我干活累，这是提醒我要注意安全呢。我爹说完，迈着轻快的步子出门了。我莫名被比较，还是和一条狗比较，心里当然不舒服，委屈的给我娘使眼色。我娘无奈的叹了一口气，还给阿宝倒了一碗鸡汤。可阿宝看我爹不在，跟我娘怄气似的，只是闻了一下。我娘一脚踢飞了狗盆，爱吃不吃，你还嫌弃上了，有本事就饿着。我看着阿宝那副安静的模样，总觉得哪里不对劲，就好像阿宝不是不想喝鸡汤，而是想吃别的。我爹今天晚上没回来，他在城里赶工，估计得天亮了才能到家。阿宝闹起了脾气，一点饭也不肯吃。我娘也不惯着他，把他趴过的被子直接扔到了厨房灶坑边上。等到了半夜，我突然被咯吱咯吱的一响吵醒，还以为是耗子呢。坐起身，透过隔墙上的窗户往厨房看，我整个人如遭雷击。只见阿宝蹲着身子，像个女人，正偷吃碗橱里的饭菜呢。似乎察觉到了我的视线，阿宝扭过头，凄冷的月光下，他的脸像裹了一层人皮，僵硬的翘起嘴角。我被吓坏了，一直在睡觉不说，还高烧不退。村里的出马仙说我吓丢魂了，给我叫了好几天魂我才好，还嘱咐我娘，我不能再受惊吓了，轻则被吓失声，重则被吓傻。我娘知道了这件事，总会找机会把我和阿宝分开，但是大人忙不开身，总有疏忽的时候。阿宝通人性，看出来我好欺负，还总会故意趴在我脑袋上方盯着我看，他的眼神炙热怪异，泛着幽幽的光，甚至他会趁我爹娘不注意的时候叼走我碗里的鸡腿。我气得直哭，娘，他偷吃我的东西。我娘无条件信任我，伸出手就去打阿宝。我爹厉声制止，吃就吃了，你这孩子随谁了，连条狗都容不下，小小年纪咋这么小心眼儿？一看到我爹给他撑腰，阿宝放开了姿态咀嚼，我娘一脚踹了过去。事态也是这个时候发生变化的，阿宝咬人了，他尖锐的犬齿刺破了我娘的布鞋，嫣红的鲜血疯狂往外冒。我娘惨叫着对着阿宝又踹又踢，阿宝却咬得死死的，怎么也不肯松口。我爹对着狰狞的阿宝温声细语地说，乖，听话，快松口。看到我爹什么也不做，只顾着和阿宝讲道理，我拎起扫把就往阿宝头上打，我爹却恶狠狠地骂我，你打那么狠干啥？他招你惹你了？眼看着阿宝越咬越凶，
我娘的布鞋都烂了，能看到露出的点点骨白。我爹把扫把抢走了，他不断抚摸阿宝的脑袋安抚。我站在一边，什么也做不了，急得嚎啕大哭。我娘是个聪明人，她不再挣扎了。阿宝看我娘不动了，以为她是认错了，才舔着带血丝的嘴巴退到了我爹身后。我娘瘸着腿简单包扎好，晦涩的眼神里藏着些什么。我知道我娘在想办法把阿宝赶出去。她擦着我脸上的眼泪，悄声说：秀秀，你别怪你爹，是娘没用。我娘越是这样说，我越是讨厌阿宝。我只是一个小孩子，我爹不好对我说什么，于是我和我娘就连起手对付阿宝。一次两次阿宝都没有反应，只是直勾勾地盯着我们。万里无云的大晴天，人在外面待久了都热出一身汗。我爹不在家的时候，我娘不会让阿宝进屋，阿宝就静静地背对着屋子坐在门口，维持着送我爹出门的姿势，也没有吐舌头哈气散热。他只是怪异地扭着头盯着我娘看，听我娘用各种不堪入耳的词汇辱骂他。他不叫也不动，等我爹干活回来，才会露出干瘪的肚皮，仰面倒在地上哼唧。说来也奇怪，自从咬过我娘之后，阿宝好像就不怎么吃东西了，他宁愿饿着，也不肯吃狗食。我爹心疼，就说：我的乖乖，你到底想吃啥呢？阿宝伸出舌头，他没有舔我爹的手掌心，而是看着我和我娘，流出一大片咸水。看到这一幕，我心头骤然颤动，寒意渐浓。是啊，他到底想吃什么呢？这几天，我娘把村里最会讲究人的老婆子往家里带，连80多岁的老村长都拄着拐杖骂我爹。阿宝会看人脸色，乖巧多了，但我娘仿佛和阿宝结下梁子了，无论我爹怎么说，我娘都不给阿宝饭吃。一到这个时候，我爹必定会为了阿宝和我娘吵架。你跟狗置气干啥？你看他饿得肚子都扁了，这条狗尖着呢，我还能让一条狗骑我头上来？就饿着它，能咋的？它只是一条狗，坏了咋办？饿死了才好呢，死了刚好炖狗肉汤。我娘说的越过分，阿宝哼唧的越大声，我爹就会越心疼阿宝。我娘又气又急，拿阿宝一点办法都没有，他就趁着我爹出门，抄起棍子使劲往阿宝身上招呼。阿宝也不躲，任由我娘搓磨他。我娘以为狗仗人势，我爹不在家，阿宝就不敢反抗。直到这次，我爹刚走没一会儿，阿宝好像动了，我和我娘都忘记了。任何动物压抑久了都会急，更何况是一只本来就具有攻击性的狗。艳阳高照，阿宝依旧像往常那样坐在门口的台阶上。因为视角的原因，在炕上写作业的我只能看到地上阿宝的黑影子。只是此刻，影子在逐渐拉长又拉长，直到探进屋内。等到一个长长的狗嘴穿过塑料星星编成的门帘，我才猛地反应过来，阿宝站起来了。他站着走进了屋里，而他悄无声息的已经走到了正在做饭的我娘身后。阿宝本来就是大型的阿富汗犬，站起来和成年女性身高差不多。夜色朦胧时，我总是将她看成一个长发的女人。此时我眼睛一花，阿宝那张缀满长毛的脸像挂了一张微笑着的女人脸皮，声音怪异。我清楚地看到阿宝吐出来的气吹动了我娘后脑勺的碎发。我从来没见过这种场面，我想张开嘴提醒我娘，一种几乎令我心悸的紧张感却像块石头一样堵住了我的喉咙。我浑身僵硬，下肢发麻，胯下甚至有一股湿热。我娘做饭很专注，边低着头切菜边说：秀秀啊，你想吃啥？娘给你做。似乎是察觉到了不对劲，我娘回头了。阿宝张开血红色的大嘴咬向我娘，我娘敏捷地用菜刀一挡，阿宝受了点伤，呲着牙示威：秀秀，别过来。我娘说着，抄起蒸笼盖子就往阿宝脑袋上砸。阿宝毕竟好些天没吃饭了，躲了几下还是被打中了，躺在地上抽搐了一阵子就没动静了。我吓得失了声，看着我娘拽着狗腿就往外走。她说：秀秀，你藏好，等你爹回来就好了，这畜生还会醒的，娘把他引到山上去，好砍死他。我呜呜咽咽的比划手势，想下地抱住我娘，但是腿一软，怎么也爬不起来了，膝盖磕到门槛上，一瞬间连动都动不得了，只能眼睁睁看着我娘咬着牙拖起阿宝就往山上走。我想说别去，阿宝在装晕，我看到他眯着眼睛，他是故意的，是阿宝想把我娘引到山上去。我好半天才缓过来神，软得像面条的双腿在我又拧又掐好几下之后终于恢复了知觉。我吃力地从地上爬起来，跌跌撞撞往村口跑。我娘绝对不能上山，阿宝这几天不吃不喝，只盯着人看，就是在给自己肚子腾地方，我娘有危险。我随手抄起一把斧子就往山上跑。村子里这会儿没几个人，年轻体壮的都去干活了，
剩下的人就是像村长那样腿脚不便的。我去叫人的功夫都没有我直接去找我娘的速度要快。奇怪的是，拖着阿宝的我娘却没了影子，好在沿途的草地上有拖拽后的痕迹。于是我鼓足了勇气，攥紧斧子，接着往前走。山窝子深处有一股浓重的臭水沟味儿，密集的树叶遮盖住了大半的阳光，半人高的荆棘从内时不时地发出细碎的怪异声响。我脸上被咬了好几个蚊子包，看东西都有些模糊了。娘，你在哪儿？我揉着眼睛，强压着内心的恐惧，小步往前挪动。下一瞬，浓雾弥漫，一阵咳嗽声传来。这个声音我很熟悉，去年我娘还没有意外失去妹妹的时候经常这样，那是干呕久了，胃酸呛到嗓子烧喉咙，致使咳嗽的声音。我以为是我娘，循着声音就走了过去。在一块鼓起来的大树根旁边，我看到了一个黑影，察觉到我在靠近，黑影由蹲着的姿势站了起来。我眨眨眼睛，攥紧了斧子，心底一沉。风吹动树叶，几束阳光透过枝桠缝隙照下来，驱散了一点雾气。这下我看清了，那个咳嗽的黑影子是阿宝。他佝偻着背，长长的毛发几乎垂在地上，每次干呕之后都会发出和人一模一样的咳嗽声。偌大的山林中，这声音怪异尖锐。看着阿宝长长的嘴巴，我尖叫了一声，一屁股瘫坐在地。阿宝四肢着地，往我这儿迈了几步，带着一股浓重的腥臊气，熏得我也有些恶心。我胡乱挥舞着斧子，眼神不忘四处乱瞟。我娘呢？阿宝在这儿，我娘怎么不在？我心里莫名涌上一股酸涩，我有些慌了，不断向后退。阿宝干呕的浑身都在打颤，吐出来的酸水都沾湿了脖子上的长毛。我趁他咳嗽严重到弯腰的时候，找准机会，果断举起斧子劈了过去。你给我停手！我爹嗓门很大，树上看热闹的鸟儿都被他一嗓子吓飞了。我同样有些手脚发软。阿宝哼唧了一声，眼睛里都是泪花，直直地倒在我面前。还没等我解释，我爹夺过我手中的斧子，抬脚踢了我屁股。小兔崽子，你就这点能耐！我疼得飙出眼泪，看着我爹上前把阿宝抱在了怀里。于是我扑上去，狠狠地咬了我爹一口，顺便使劲拧了一把阿宝的腹部，恨不得把指甲都抠进去。那一瞬间，我手下的触感有些奇怪，阿宝的腹部鼓鼓的，好像被迫撑开的皮那样光滑有弹性。可惜我还没来得及细想，就被我爹揪着耳朵拎回了家。阿宝在他怀里掀开眼皮，狠毒地盯着我。我从来没在狗的眼神里看到过这样浓烈的恨意。我炸了毛，边挣扎边喊：这死狗有问题！啪！我爹一巴掌扇在我脸上：谁教你这么叫他的？你娘一天天都在干啥？在家也不好好带孩子。我爹力气很大，我被他扇的脑袋嗡嗡作响，眼前飘起雪花似的，连耳朵也一阵阵地传来剧痛。我捂住流血的鼻子，指着阿宝说：他把我娘弄到哪里去了？我娘不见了。我爹拎着我的衣领把我往家的方向拽：你娘没事儿。我听出我爹底气不足，就想再挣脱回去找我娘。这时山林深处传出野兽嚎叫，我爹掐了我一把：你个不孝女，你想死我不拦着你，山上有野兽，这要是让别人知道了，人家会咋想我？跟我回去。我咬着嘴唇，强忍回去不争气想流出来的泪花。看到阿宝得意的眼神，我不得不示弱：对不起，爹，我跟你回去。我爹这才露出满意的神情。回去的路上，我爹一直搪塞我：你娘那么大一个人了，不能丢。他这是跟我闹脾气呢，回娘家去了。我爹说的也不是没有道理，因为我娘受了委屈就会回山对面的我老家，可是我娘从来不会不和我打招呼的呀。我瞪了一眼阿宝，硬着头皮说：爹，你不在家的时候，阿宝想害人。我爹听了这话，脚步一顿，脸色逐渐阴沉，他眼睛微眯，语气是我从来没听过的冷淡。做人要脚踏实地，秀秀，爹不喜欢撒谎的孩子。我低下头不吭声了。我爹一直对我有防备心，只因为我很小的时候觉得好玩，活刨了一只鸡。村里人说我可能是天生的坏种，早晚有一天会是富。我爹信了，但我娘把我教得很好，我学会了分辨善恶，直到阿宝的到来彻底打破了我们的平静。看我依旧闷闷不乐，我爹试图说点什么缓和气氛：秀秀啊，你10岁了，该懂事儿了，爹给你准备了一个惊喜。回到家后，我看着用我娘衣裳包着的小狗仔，愣住了神。阿宝从我爹怀里跃出来，跳上炕，亲昵地给小狗喂奶。我爹在我身后说：秀秀，你不是一直都不愿意跟别人张口说话吗？爹怕你孤单，把阿宝的崽带回来了，以后你就有伴了。我攥紧拳头，指甲都刺破了手心，看着阿宝给小狗喂奶，喂着喂着，阿宝又开始干呕。我咬着牙，硬扯出一个天真烂漫的笑：谢谢爹，
我很喜欢，我一定会好好和小狗玩的。然而我爹的注意力都在阿宝身上，他看到阿宝反常的干呕，有些疑惑地说：“这是咋了？”他翻箱倒柜的找感冒药，边数落我娘虐待阿宝，边将土霉素细细的掰成几块喂给阿宝。阿宝吐出一股酸水之后，就又开始咳嗽。我盯着阿宝，看他的样子，倒不像是生病了，更像是吃了不该吃的东西，被卡了喉咙。我不敢往深处细想，就跑到电话旁边，想给我老打电话，询问我娘在不在。我爹却把我扯到一边，拔掉了电话线。一个吃里扒外的东西，你别忘了你姓陈。我爹和我老家关系一点都不好，他不喜欢我跟我老家的亲戚走得太近。我心里满是委屈，眼睛湿漉漉的看着我爹，我想我娘。一看到我哭了，阿宝咳嗽的更大声了，我再也忍不了了，脱下鞋子就扔了过去。阿宝被我砸了正着，鼻头被鞋子上面的装饰刮破了，在炕上疼得打滚叫好，你跟你娘一样，太小心眼了。阿宝又聪明又乖，你们就这么看不上他？我爹说着，把我揍得很惨，他不让我吃饭，还把我赶了出去，让我在门口顶着太阳站着。看到阿宝破了相，我心里涌上一股快意。天色渐晚，我蹲在门口忍受着蚊虫叮咬，怎么也不肯跟我爹低头。屋内时不时地传出阿宝干呕咳嗽的声音，我回头看去，屋内拉上帘子，昏黄的灯光下映出我爹安慰阿宝给阿宝揉肚子的身影。我还听到我爹说，一点也不懂事儿，你太叛逆了，要么道歉，要么你就在外面睡吧。我才不理他。一到晚上，阿宝那副模样就像个鬼，我前几天被他吓到过，再加上我娘的事情，我恨透了阿宝。想到白天他站起来和长发女人一样摸进屋里，悄无声息地站在我娘背后，我就一阵心悸。阿宝当时是想把我娘的脑袋咬碎。我听老村长给我讲过，家里的老狗到寿了会离家出走，因为他们知道自己死去散发的味道会吸引捕食者，威胁到主人的安全，所以宁愿独自面对死亡，孤独的死去。而那些不吃不喝只盯着人看的老狗是想成精，尤其是在半夜嚎叫，声音像是在哭的老狗，夜半狗哭叫，家要有人丧，这就是丧门犬的由来。这个阿宝就是一条想要吃人的丧门犬。我蹲在墙角，仔细听着屋里的动静，阿宝干呕的频率越来越快，间隔时间也缩短了。我第一次知道，狗咳嗽的声音也和人类似，甚至严重时，鸡鸭肺部发出的尖锐哨声也一样。月亮从远处的山尖上冒出来，将村子里照亮了一大片。我爹说到做到，他把门从里面反锁了。我摸到仓房，往身后藏了一把砍柴刀，等我爹睡着了，我就从半开着的窗户钻进去，把阿宝砍死。月亮在夜幕中移动着步伐，我掐准了时间，怕打着蹲麻的双腿，就要爬进屋里。这个时候，门锁响了，我快速躲到角落的柴火后，借着月光，我看到一个毛茸茸的爪子伸出了门外。阿宝摇晃着身子，毛发随风飘逸，他直立着走出了屋子，像穿着白色裙子的长发女人。由于狗爪子有肉垫，他走路没有声音，两侧的长毛飞舞，露出一长瘦削的狗脸和长嘴。他边向前走边弓腰干呕，酸水一滴滴落在地上。我顺着痕迹跟在他身后，我倒想看看阿宝能吐出什么东西来。没走几步，阿宝就趴在地上剧烈呕吐，他身子抽搐着，胸腔大幅度起伏，然后终于吐出了卡在喉咙的东西。啪嗒，随着呕吐物落在地上，我清楚地看到，那是一团黑色的头发，还粘着一块红色布料，上面的图案和我娘戴着的头花一模一样。眼前的景象让我的心瞬间沉入冰窖，一股寒意从脚底直窜上心头，我浑身不由自主地开始发抖，手脚变得冰冷麻木，气血上涌，我的大脑一片空白。阿宝大概早就察觉到我跟在后面了，月光在他身后给他狰狞微笑着的脸镀了一层黑影，他面容扭曲的恐怖一步步走向我。吐出了头发之后，阿宝也不咳嗽了，我看着他露出黑色的牙龈和利齿，攥紧了砍刀。但在我以为阿宝会扑上来咬我的时候，他四肢着地乖巧的不动了。我就知道我爹又来了，他想装可怜，我反而把砍刀扔回仓房，转身笑盈盈的看着我爹。我爹披着大衣，估计是出来找阿宝的。看阿宝吐了，没什么事，我爹只是瞪着我，你咋在这儿呢？我指着阿宝说，他吐了。爹，你要不要看看他吐出来什么？我爹并不在乎，他只管阿宝能痊愈。第二天，我爹请了假，他总觉得我娘会回来害阿宝，但是看我一副什么事儿都没发生过的样子，有些放心了。秀秀，你就在家待着，阿宝陪着你。爹去打点水回来。我瞟了一眼坐在炕上的阿宝，他看样子很谨慎，不愿意和我待在一起。刚好我也有点事儿要处理。在我爹带着阿宝走后，我先是跑到库房搜寻，又回来掀开了衣柜。好半天之后，我终于在土豆窖里面找到了。阿宝聪明的让人毛骨悚然。
他居然能猜到我对他的敌意有多深。阿宝把那只狗崽子藏在土豆窖，还叼了我娘的一堆衣服盖在狗崽子身上。小狗刚刚睁眼，眨巴着眼睛看着我，它叫声微弱，伸出小舌头舔了舔我的手背。我心里没有一点波澜。不多时，厨房飘出了带有肉香的白雾。我爹和阿宝也回来了。爹，快来，今天有好吃的。我爹坐在木桌前，眼神里溢出少有的赞许。穷人家的孩子早当家。秀秀，你娘这样教你很好，等你嫁了人也得伺候自己的丈夫。你有没有给阿宝留一份呢？我忍不住心底的窃喜，指着屋内的狗盆就说：放心吧，爹，我都留好了。阿宝坐在我爹腿边，一副打了胜仗的模样。而我爹看着我端上桌的汤，随口问我这是啥汤。我脸上依旧挂着稚嫩天真的笑容，回复我爹的声线升高：当然是狗肉汤了。爹，你快尝尝，可香了。我爹的手原本正伸向汤碗，却在听到我的回答后猛地僵住了。他缓缓抬起头，看向我的眼神里瞬间充满了恐惧，那眼神就像在看一个陌生人。我爹的嘴唇微微颤抖，身体也不自觉地往后缩了缩。你怎么能？他的声音带着难以掩饰的惊恐和颤抖。我面不改色地给他盛了一勺有肉的汤。爹，狗肉汤大补，等你吃饱了还得去接我娘回来呢。我爹不吭声了。院子里突然陷入了死一般的寂静，只有那碗狗肉汤还冒着丝丝热气。而同样动作变得缓慢的阿宝发出了类似哭的叫声。他呲着牙，眼睛里满是恨意，直接就朝我扑了过来。我尖叫着坐在地上，挡在脖子前的手被阿宝咬住。他下口特别狠，我甚至听到了骨头断裂的声音。我爹没了精气神，他的手在发抖，整个人都在冒虚汗。阿宝是大型烈性犬，他咬人的力气很大，毫不费力就能撕开肌肉。我疼得想要翻滚，阿宝却将身子都重重地压在了我身上。我知道我要想活命，就只能任由阿宝撕咬我的手，因为我稍微松开一点，他就会咬烂我的喉咙。我只好哭着看向我爹，爹，求你了，把阿宝扯开呀！我爹这才被我喊回神，扯着阿宝脖子上的毛就把他拉了过来。阿宝还想咬我，我却跪在地上跟我爹道歉。手上被撕下来好大一块肉，风吹在骨头筋肉上，疼得我满头大汗。我哽咽着低下了头，语气非常自责。爹，对不起，其实那不是狗肉汤。从小到大你都不关心我，我很嫉妒阿宝，就用猪肉骗了你。但下一刻，我扬起眉毛，眸子凶光毕现。可是谁让他吃了我娘？我抓着刀子捅了过去。这是我这么久以来头一次鼓足勇气做的事情。随后，凄厉的叫声响彻院子。我捅了阿宝好几刀，可惜我力气太小了，只穿透了他的皮，但是见了血就足够了。阿宝同样把我咬得遍体鳞伤。我爹更气，他见势夺过我手中的刀子就骂我：你这孩子咋这么坏？我就知道你死性不改，你心眼儿咋就这么小？你咋从不考虑自己的问题？那就让阿宝好好教训你。阿宝得到我爹的命令，张开猩红色的大嘴，喷出的热气夹杂着令人作呕的腥味儿。我瞪大了眼睛，出于本能往旁边躲，却在这个时候，阿宝伸出爪子，像人那样勾住了我的袖子。他没有咬我了，但是我爹也发了好大的脾气，他把我的被褥扔了出来，让我去仓房反省。我清楚地知道，阿宝之所以不咬我，是因为他想活吃我。在他和我厮打的时候，我就注意到了，阿宝很享受看我挣扎的样子。今天晚上我一定会出事。原本有东西傍身，我还能有些底气，但是我爹却把仓房里能充当武器的东西全都搬走了。黑夜降临，四周一片寂静。出于内心的不安，我将仓房的门反锁了，试图在这一方狭小的空间里寻得一丝庇护。然而寂静并未持续太久，很快门外传来了一阵细碎的声响，那声音像是有人在地上拖着沉重的脚步，又像是指甲轻轻划过木板，显得格外清晰。我的心瞬间提到了嗓子眼，身体不由自主地紧绷起来，眼睛死死地盯着仓房门上的小窗户。紧接着我看到了那张令人毛骨悚然的脸，阿宝那杂乱的长毛肆意地散落在长脸周围，在微弱的月光映照下，恰似女鬼飘动的发丝。他的眼睛在黑暗中闪烁着诡异的幽光，正盯着仓房内的我，仿佛我是他不共戴天的仇人。接着他长长的嘴巴微微张开，露出一排锋利的牙齿，齿缝间流淌着咸水，闪烁着恶心的光泽。看到他接下来的动作，我的血液瞬间凝固。阿宝缓缓地站了起来，前爪搭在门上，像人一样上下弹跳，毛发飞舞，扭曲了他的身形。阿宝在借着身体的重量压门把手，仓房门发出了嘎吱嘎吱的响声。我手无寸铁，双腿发软，只能靠着墙壁勉强支撑着自己的身体。阿宝的喘息声和巨大的撞门声不断地冲击着我的耳膜，然后门被他撞开了。阿宝伸着长嘴巴走了进来。就在我以为我要命丧他口的时候，我听到了我娘的声音：秀秀，你在哪儿？阿宝愣住了，他刚扭过身子就被棍子打破了脑袋。是我老家的亲戚赶过来了。看到我大舅拿着碗口粗的木棍，我几乎哭到呼吸不上来。阿宝被五花大绑，我大舅指着我娘头上缠的绷带，对我爹破口大骂：你让狗迷了魂吗？
连妻女都不顾，这跟养了个情人有啥区别？看我妹子让这畜生咬的，头发全没了，要不是跑得快，就让他咬死了。你知道我妹子在诊所缝了多少针，伤口发炎，昏睡多久吗？我大舅情绪一激动，脸涨得通红，当我妹子娘家没人，把那条狗弄死。他的声音带着不容置疑的愤怒与威严。我爹脸色一白，就差跪下了。哥，你别怪阿宝，你这样不是虐狗吗？我大舅踹了他一脚，你当我傻叉吗？我没养过狗吗？老狗成精不护家，不是鬼獒就是鬼犬，恶意伤人，还想吃人肉，就是个祸害，不能留。还有你，陈大海，等收拾完那个成了精的鬼犬，我就收拾你。这边大人吵得热火朝天，那边的阿宝见势不妙，飞快挣断了绳索，如一道黑色的闪电般窜了出去，径直跑上山。山林间很快就没了他的身影。追，不能让他跑了，鬼犬已经不能算是狗了，绝对不能留。我就一马当先，带着我老家的亲戚们手持棍棒、绳索，沿着山路追去。我也趁我娘不注意，紧跟了过去。鬼犬沾了人血，就会一直惦记人肉。阿宝刚才被我大舅打破了头，还被打断了一条腿，应该跑不远。山上很寂静，茂密的树林在微风中轻轻摇曳，发出沙沙声。月光和手电筒的光芒仅能勉强勾勒出周围模糊的轮廓。我低头紧盯着地上蜿蜒的血迹走，再加上凭着对阿宝的熟悉，闻着空气中那股若有若无的奶腥气，我比其他人要快一步，找到了阿宝。他逃窜的时候被荆棘割破了皮，本来白天就被我捅了好几刀，虽然不痛不痒的，但被荆棘丛一划就成了重伤，而且刀子上可是被我抹过蟑螂药的。他不该跑的，运动起来毒性发作的更快，他口鼻冒血，又开始干呕咳嗽。这次他吐的只有酸水。阿宝没了力气，趴在满是尘土与碎石的地上，后腿以一种怪异的角度扭曲着，皮毛凌乱且沾满了血污。他看我的眼神充满怨毒和憎恨。我说，我和我娘在你刚来的时候对你是真心的好，我娘看你在坐月子，还给你煮了鸡汤。我娘以为你被丢弃，还没了孩子，她可怜你。但是谁让你上炕上的那么熟练的？你巴结错了人，千不该万不该还要顶替我娘的位置。说完，我缓缓举起手中的石头，短暂的停顿后，我用尽全身力气狠狠砸了下去。血珠四溅，阿宝的身体猛地抽搐了一下，眼睛瞬间瞪大。我面无表情地看着他，在痛苦中挣扎，接着再次举起石头，一下又一下地砸落。周围的土地被染红，最终他彻底不动了。风呼啸而过，似乎在吹散血腥的气息。我扔下手中染血的石头，把他的尸体踢进水沟，然后转身离开。那具冰冷的被砸烂脑袋的鬼犬尸体渐渐被黑暗的水流吞噬。后来养好伤的我娘和我爹离了婚，这在当时的农村闹得沸沸扬扬的。土豆窖里的那只小狗仔很可爱，被我大舅抱走了。原本我还担心我大舅会觉得小狗仔和阿宝一样，但是我大舅却说，成精的鬼犬已经不能称得上是狗了。鬼犬伤人类似狂犬病发的疯狗，但唯一不同的是，扒开鬼犬的皮肉，就能发现它们的脊骨正变化成人骨的形状。随着时间推移，它们的面部五官甚至是表情也会更趋近于人类。只不过忘恩负义的鬼犬，纵使再像人，外表也是扭曲恐怖的。番外儿时的记忆经不起岁月搓磨。20年过去了，我已经搬到了国外，老家的山坡也要开发了。听说工人在山沟子里挖出了几块无名尸骨，因为残缺的太厉害，再加上水沟里的水流侵蚀，早就判断不出死了多久，死因如何，只知道其中一块似乎是下颚的一小部分。这件事在小县城里闹得沸沸扬扬，有人说是情杀，有人说是上山摘蘑菇让熊瞎子掏了，各种各样的说法都有。但几个月之后就很少有人再提了，除了一个总是给我打电话的男人。据说他被炒之前是个娱乐记者，因为太爱杜撰编造谣言，惹了不该惹的人，在圈里混不下去了。他一直在找机会重回行业巅峰，而这样的社会新闻刚好能帮助他转型。我没想到我能被他盯上，他不知道从哪儿弄到了我的电话号码和社交账号，经常问我一些奇怪的问题，甚至还会在晚上给我打视频电话。这天他又没完没了地打来了视频，问我听说你家很久之前闹得很不愉快，曾上过一次山。这次他学聪明了，算好了时差联系我。我给旺财倒完狗粮才回复他，那都过去多久了？你一直打扰我的生活，不就是想知道20年前我家究竟发生了什么吗？那我给你讲个故事吧。那个时候我才10岁，我爹往家里领回了一条狗，两个人细细的说话声伴随着阵阵小风。十位他听了，言语更加犀利，咄咄逼人。当年打破你家平静的，真的是一条狗吗？如果是的话，你为什么还会养狗呢？而且你现在养的还是阿富汗猎犬，国内禁养的品种。经过所谓的鬼犬事件后，你不是应该更不喜欢这品种的狗了吗？他说着，眼睛微眯，除非你小时候根本就没有见过阿富汗猎犬这类品种，因为人编不出来没见过的东西，更别提故事结尾结束的那么仓促，就像在刻意隐瞒什么一样。我摸着旺财毛茸茸的大脑袋，突然抬起头看着他。我有说我不喜欢狗吗？狗生性善良，心思单纯，
眼中只有人，他们不怕累，不怕受伤，更不怕为了保护主人而死。不像人，八面玲珑，见异思迁，无情无义，心思深沉。我讨厌的只是人而已。况且都过去了20年，我那时只有几岁，怎么可能记得所有细节？再说了，你纠缠骚扰我，不就是听到一些风言风语，怀疑我吗？可你亲眼看到了吗？我今天给你讲的只是一个故事而已，别太较真。你不会信以为真吧？我最后一次警告你，你3番2次骚扰我，我已经取证留存了。如果你想诬告我，那我只好请我的律师和你交谈了。果不其然，听完我这番话，他的脸色变得古怪难看起来。屏幕上，他的衣襟在灯光照耀下，能明显的看出已经被汗液浸湿了。而在我这边的窗外不远处，秋风吹过，海面泛起银色的涟漪。我注意到他惨白了脸，并且直接挂断了视频电话。在给他发飙打扰我的消息时，已经出现了红色感叹号。我抬起头，刚好看到旺财吃饱了，又追着蝴蝶跑，被我用五彩小皮筋扎成小辫子的长毛飞舞。我无奈地叹了一口气。鬼犬，一个多有意思的故事啊，听个乐呵而已，为什么要较真呢？什么事一计较起来就失了乐趣了？